嗨，小朋友们，欢迎来到嘟嘟 at， 马上就要开始啦，记得订阅我们的频道哦。今天是周末，猪爸爸带着乔治来到海边玩沙子。他们带了很多的沙滩玩具，有铲子、旗子、桶、沙漏等等。但是小朋友们去户外玩，记得一定要涂防晒霜哦，不然会被晒伤的。画上红色的小旗子 Red， 绿色的塑料桶 Green， 棕色的投影 Brown，红色的腮红 Red， 淡橘色的皮肤，还有手脚和尾巴都是淡橘色的。橙色的铲子 Orange， 和灰蓝色的长柄 Gray， Light Red。 咦，乔治好像忘记给身上涂防晒霜了，现在变成红棕色的皮肤了。绿色的裤子 Light blue， 棕色的圆形投影 Brown， 因为在海边玩沙子，所以我们画一些波浪代表海吧。 Deep blue， 小朋友们，虽然乔治在海边玩得很开心，可是一定要记得防晒哦，不然会晒伤的。如果你喜欢我们的视频，那么请订阅我们的频道，下期再见，拜拜。